十二乘以三乘以五，对不对？分之夹边平方和三的平方加五的平方，再减掉对边，对边是谁 ？K 的平方，这样可以吗？我对这个蓝色三角形使用余弦定理这个招式，这个招式叫余弦定理。两倍的夹边乘积分之夹边平方和减对边平方，我对蓝色三角形使出这个招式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我们先来整理一下这个式子，这个式子整理出来是多少？二三六六五三十，所以这里是三十，然后三的平方九，五的平方二十五，二十五加九三十四，然后再减掉 k 的平方。好，整理一下到这边没有问题，对不对？接下来同样的招式，我要再使用一次，来 cos AB。可是现在我要换一个三角形哦，换哪一个三角形呢？来看我这边，刚才是这个蓝色三角形，对不对？现在我要对哪个三角形用余弦定理？我要对这个大的红色的三角形用余弦定理。好，好，你看哦，余弦定理，两倍的夹边乘积，二乘以，来，这时候夹边这个是六，这个是五，对不对？二乘以六，再乘以五。分之夹边平方和六的平方加五的平方，再减掉对边的平方，叫做谁？七的平方。你有没有看到这个策略很固定哦？考试大概就是这个策略最常被使用。我们把这个东西整理一下，六五三十，三十乘二，来，这是六十，然后六的平方三十六，五的平方二十五，这个加起来是多少？六十一，六十一减掉四十九，这是多少？哦，十二，没有错。好，所以这个算出来是多少？五分之一。哎，跟着我一起啊。然后我跟你讲，这一题就结束了。考试这一招叫做双重余弦，二次余弦，就是余弦定理这个招式连续使用两次，针对不同的三角形，连续用两次余弦定理。我问你。这个 cos B 跟这个 cos B 是不是一样？对啊，所以他们算出来的结果，你看是不是应该一样？我们把结果写下来，三十分之三十四减 k 平方，应该要等于多少？五分之一，对不对？是不是这样？它是不是会等于它？对啊，而不是 cos B， 对不对？只是一个是对左边这个三角形。一个是对整个三角形嘛，做余弦嘛，对不对？啊，做出来的结果当然会一样啊。哎，那你告诉我，这个算这个三十四减 k 平方，你告诉我这个出来结果是谁？是不是六？三十分之六就是五分之一嘛。所以你告诉我你的 k 平方是多少？三十四减六是二十八 ，k 平方等于二十八，所以你的 k 应该等于。根号二十八，因为它是长度的，所以我们取证。根号二十八开出来是谁？二根号多少？七。这样没问题，就这样子。这样懂不懂？就这样子。所以这个你看，这个长度是不是就算出来了？好，非常简单。这样会吗？哎，写一下哦，知道我要讲什么吗？懂不懂啊？你这臭小鬼！知道我在讲什么？好，我在讲一个题目哦。哎，那睡觉帮我叫一下，我要休息一下。哎，要睡觉我叫起来，慢个口。让我休息一下，我再讲个题目。赵少谦叫起床，一直睡。嗯？哎，等一下。赵少谦干他那那家伙是谁？谁？王洪博俊靠腰，对不起，搞错了，叫洪博俊起来啊！看，我跟你们讲一个、哦、我觉得很厉害的题目，你翻到240页，哎，你翻到240页。这个题目你等一下很仔细的听哦。
你要买四十页，我要讲这个第九题。这个第九题，我等一下再讲的时候，你要很仔细听啊。来，这个题目给他三个赞。他说给你一个三角形，三边长是五七八，好，五七八，来，我们画一个三角形吧。这看起来就像是个锐角三角形，对不对？你把它画出来啊，一个三角形嘛，哈，一边叫做五，一边叫做七，一边叫做八 ，OK， 就这样，五七八，对吧？然后他问的问题也超简单，他问你说这个三角形的面积，对不对？那你说老师，干这面积怎么算啊？我教你一个方法，首先同学，我跟你讲，我随便找一个角度，这个角度叫西塔，啊，这角度我随便找的。我随便找的哦，来，我问你，现在我们有学过什么东西？可以有没有机会帮我们把这个西塔把它算出来？有，叫余弦定理。因为你知道三边长，来，你告诉我 cosine 西塔，余弦定理告诉我们 cosine 西塔会是谁？哎，讲话 ，cosine 西塔是谁？两倍的什么？夹边乘积，两倍的五乘以八，分之夹边平方和。五的平方加八的平方减掉对边的平方，请问你余弦定理好不好用？超好用的啊，给你三边长，对不对？你要算哪个角度的 cosine 都可以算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现在我先把它算一下，这算出来是多少？哎，下面是八十，啊，上面是多少？这是二十五加六十四减四十九，哎，帮我算一下。这个是八十分之多少？二十五加六十四是多少？八十。八十九减四十九。四十。八十分之四十多少？二分之一。哎，这个时候你应该会发现，哎呦，还蛮爽的哦。我算西塔是二分之一，请问你哦，这个西塔是几度？六十。六十度啊。这西塔六十度啊。对不对？对嘛，我算西塔二分之一啊，西塔不是六十度吗？哎，那这个西塔是六十度，请问你这个三角形的面积，三角形 ABC 的面积怎么算？我们没有算过，我们没有教过面积公式吗？有，面积公式长什么样？叫二分之一的什么？夹边公式嘛，二分之一的五乘上谁？五乘上八，再乘上 sin 的几度？sin 的六十度，二分之 b 七 sin a， 对不对？我们是不是说有一个面积公式叫这样？哦，没有忘记吧？三角函数面那个公式超多的哦。来，那我们来整理一下，这一题答案就出来了。a， 这里是二十 ，sin 的六十度是多少？二分之根号三。所以这个算出来的答案是多少？十根号三。当然我这样讲哦，有些同学会说，哎，老师啊，这个。这看起来没什么嘛，对不对？就你要说要仔细听啊，就很简单啊，先算 cos 西塔啊，算出来之后知道角度，然后再用二分之 bc sin a 就可以。可是这里会遇到一个问题哦，你猜什么问题？我们会运气那么好吗？每一次算出来的都是特别角吗？题目千千百百种，数据变化那么多，你确定你每次算出来刚好都是你认识的那个特别角吗？通常不会嘛，通常不会嘛，对，这是我们运气好，我们挑到的刚好是一个很特殊的情况。如果今天算出来是一个你不认识的数字，你根本不知道这几度啊，那怎么办？哎，我跟你讲啊，看我这边，你算出 cos 西塔对不对？ cos 西塔等于，比如说像二分之一对不对？好，假设这二分之一是一个你不熟的数字，那你说老师？那我要怎么把 sin 算出来？因为我等一下需要这个 sin， 对不对？我要有这个 sin 的这个，我需要 sin 西塔才能够把这个面积算出来。就你知道 cos 怎么把 sin 算出来？很简单啊 ，sin 的平方，我问你，加 cos 平方会等于多少？会等于一啊。所以你把这个 cos 带进去不就可以了吗？知道我在讲什么吗？所以今天即便它不是特别角。你算出一个很奇怪的数字，只要你没有算错，你把它带进去，你一样可以把谁算出来？把 sin 西塔算出来。
把 sin 西塔算出来之后，你是不是面积一样可以算？我不知道它是几度，一点关系都没有，这样可以吗？知道我在讲什么？我们后面会教另外一个公式，当你三个边的长度都是整数的时候，还有一个公式有名字的，可以很快算面积。你猜叫什么公式？那叫海龙公式。可是我以前考试哦，我跟你讲哦，我有一次考段考哦，轮到我出考卷，你猜我怎么出？我跟你说，有一个三角形哦，它的三边长叫做谁呢？叫做根号五、根号七，还有根号八。就你懂啊？我把大家都加根号，根号五、根号七，还有根号八，这是你今天的回家功课。如果一个三角形，它的三边长叫根号五、根号七、根号八。请问你这个三角形它的面积是多少？我希望明天你可以给我答案。这个三角形的面积是多少？你就用我黑板上这个方法去做一次。你听懂我意思吗？有一次我考试我就这样出，课本的习题是五七八，对不对？我就把它开根号，根号五、根号七、根号八是三角形的三边长，请问面积是多少？一堆人死掉，都不会做。还有人想要用海龙公式，他妈你是疯了吗？这种数据用海龙公式你绝对做不出来，你们基本上没有那个能力的。好，海龙公式你这个带有根号的就不好算哦。来，你试试看哦，找个时间写写看，好不好？我希望你明天可以给我正确答案，可以吗？哦，三边长，然后求它的面积。好了，时间差不多，我们就先这样吧。哦，谢谢各位同学。